剥削之，审问之，慎思之，明白之，笃行之，博学而不穷，笃行而不倦，闻之而不见，虽薄必有，见之而不知，虽时必忘，知久不行，虽堆必困，知而不为，不如不知，亲而不信，不如不亲，纸上得来终觉浅，觉知此事要躬行，书到用事方恨少，是非经过不知难，学而必习，习又必行，知无不言，言无不行，讲的一事，即行一事，行的一事，即知一事，即知而后知，虑之而后兼，山居者之山，邻居者之邻，耕者之源，渔者之泽，不入虎穴，不得虎子，不到西湖看山色，定因为可做食人，不是撑船手，修来弄竹竿，不涉太行险，谁知四路难，不在背中眠，安知背无边，翻海者不知山，下路者不知水，能到竹林下，自有春水生，大舟有深力，沧海无浅波，力深波也深，君力尽如何，道虽尽，不行不至，事虽小，不为不成，道分之而成，物为之而然，孰独王孰何，不如林正多，这是行之始，行事之之成，行焉可以得之之效，知焉未可以得行之效，知不务多而务审其所知，行不务多而务审其所由，言不务多而务审其所谓，知莫大于其宜，行莫大于无过，什莫大于无悔，学易而好难，行易而力难，能言之未必能行，能行之未必能言，内知事实，不可虚行，动之三思，虑而后行，若将是路比山路，是路更多千万盘，动以定未母，功德自然成，操千尺而知音，观千剑而识气，逆流豪勇船头立，下水天将船尾行，一夜不从危的过，此心平处水皆平，人生天地间，长路有险夷，遇险即遇避，安得皆通达，但有路可上，更高远也行，进则万境骤，退则群物阴，言不得过时，时不得言明，明重则于师难复，论高则于师长疏，阳春之取，何者必寡，盛名之下，其实难复，阳之而虎皮，见草而跃，见柴而颤，望其皮之虎也，有名而无实，则其名不行，有实而无名，则其事不长，官位不长，盖虚不久，修学好古，实事求是，寻羊头，卖狗肉，花瓣花，空好看，谦虚不如一时，表状不如里状，不受虚言，不听俗术，不采华名，不兴伪事，据大体而乱小事，务实效而不为虚名，争实则效存，虚名则功浅，天下之事不可尽之，以易断之，不可任也，买马不论足力，以白黑为宜，必无斗马，买玉不论美恶，以大小为宜，必无良宝，自是桃李树，何为不成兮，草林有妖中飞火，何路虽团起是诸，不至可见之美，不尽人间之名，名高贤不得，到处人争议，谁知冰雪强，以杂风尘色，人该省事，不可怕事，人该顺时，不可驱使，宁为君子积其篇，勿为世人喜其缘，宁为世人笑其拙，勿为君子病其巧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